这个厉害了，这里也是一个脚印特别清晰，这儿也有，是母蟹，有可能是烟仔蟹。你这个毛蟹走开，毛蟹走开。来铁钩试一下，碰到，跑进去了。这个这么深勾出来就有点难了，困难了。你把它勾死掉，勾到了，勾到了。这也太小了点吧，太小了点吧。虽然说是母蟹，虽然说是烟仔蟹，太小了，2年。放生吧，放生，放生。啊！我到对面看一看，对面那里有一块空地，对面看一下有没有洞。一来就发现一个，这里一个，这边好几个，这个洞大嘞，这个洞大嘞，这里也有，开挖，开挖，里面脚印乱糟糟的，特别乱。哦，好深，好深，好深！算了算了，太深。这边看有没有？这儿也是，这个里面。挖一下，试一下啊！挖一下，试一下。这脚印，这泥土，哎，青蟹是100%在里面，就看深不深了。太深就没办法哦。太深太深，它里面还拐了一个弯，放弃。这儿也有，但这个好像不在家。挖刚刚那边，刚刚那边那个，这儿有一个。这个草下面，但脚印不明显，脚印不明显，应该青蟹不在家，青蟹跑掉了。这个吧，挖这个，试一下啊！
哇！如果我放手的话，铁哥都会掉进去。能挖出来的不多，洞很多，能挖出来的不多。主要就是洞太深了，现在，因为冬天嘛，青蟹它要过冬，洞打得太浅的话，很容易冻死。深一点的话，它地底下温度高一点，恒温的。啊，这边少，还是过去。这里面看一看，这里面没有。往前面走吧。气喘吁吁。这边也是没人来玩过。啊，这边我在对岸就看见好几个洞。这里。摄像头有一滴水，稍等我擦一下啊。这边洞多嘞，这边洞多嘞。擦一下。你看我过来发现多少洞？这里一个100%有的。这个没有，这个有，这个也没有。哦，这儿挨着2个洞，厉害了。这个厉害了。这里也是一个，脚印特别清晰。这儿也有。哇，这边有人挖过，但是这个挖过的洞老洞住新蟹，又有青蟹了。先巡查一番，看有多少洞，大概就这么多。开始挖吧，开始挖。就从这个洞开始，开门大吉啊！够不到，放弃。这下面有没有？这2个洞，先挖这2个洞。又碰不到，怎么回事啊？算了，这个吧。算了，这个，挖这个。碰不到拉倒，反正洞多。
都试一下啊。拐弯了，现在的螃蟹太机灵了。别看了这么多洞，挖出来的没几个。唉，不好挖，不好挖呀！太小的瞧不上，太大的挖不出来。休息一下，休息一下，挖累着了，休息一会儿，补充点能量。